我们集团军，下来考核尖子连，当时以抽签的方式，抽到我们连队的5公里武装越野。哎呦，当时呢，规则是掐表，就是算你最后一名的成绩，嗯，代表你连队整体成绩。对，因为我当时是在连队是尖子，每次考核都是把我放到最前边。就是说连长说了你能跑多快跑多快代表我们连队的水平，嗯嗯，但这次考核不一样了，这次考核它不一样，嗯，它是掐最后一名，它主要是看你这个团队，嗯，团队看你这个集体，对，看集体，不体现你个人，嗯，我当时我就给连长主动提出来，我说把我放到最后，我负责收尾，就让那个考官最后一个掐到我，没有掉队的，因为我把枪接过来，减轻他们的负重。我记得当时我们刚开始准备出发的时候突然下大暴雨，嗯，但是部队考核就是时间都定好的，不能改，对，因为大雨，对我们这个跑那个武装越野受影响，对。然后我在不到1公里的时候，我就已经身上背了5支步枪，有掉队的我就把枪接过来背上，我就让他快跑，你往前跑，他突出他轻松了，轻装跑，嗯，当时跑到终点，暴雨也没停，当时跑到终点以后，考官一告诉我们成绩，说你们是集团军第一，哇，在大暴雨中我们考了集团第一。因为我们那时候比较年轻，我才20岁，就都是热血青年，激动，特别激动。嗯，我们当时跑完以后特别疲劳，也就是透支了，基本当时没有一个坐下的，没有一个躺下的。嗯，当时我就把大家喊起来以后，我们就是肩并着肩，手抱在脖子上，然后我指挥大家唱上“团结就是力量”。哇！我回地方这么多年，嗯，每当想起那次考核那个、场景，都感觉热血沸腾。其实这种考核呢，它不是说比速度，不是说拔出那个尖子，它实际上是考你这个队伍总体的这种能力、团队精神。就是这个过程当中，大家就要有这个配合，还有一个配速的问题。我这个力量怎么去节约使用？不能一开始跑得很快，然后最后呢就跑不动了。所以它其实就是考验一个团队它的这种总体的作战能力。当时我们的集团军首长也非常感动，第二天在那个表彰大会上说，在这一支部队身上我看到了战斗力和凝聚力。他说其中有一个班长不到1公里的时候身上就背了5支步枪，当时我在台下特别自豪，特别激动。即使首长他不知道我的名字，也不是认识我，但是我知道他说的就是我，但是那时候就非常自豪。我觉得这时候应该把掌声送给副警官。其实我们可能每个当兵的人都有这样的经历，当大家在一起合唱的时候，特别是唱《团结就是力量》的时候，你真的是发自内心的有一种集体的荣誉感，能够得到首长的这样的一个肯定，我相信在那个时候对于一个年轻的小伙子来说也是非常自豪，也是充满了力量的一件事儿。对，通过这次以后，就更加激励自己，当兵就要当尖子兵，回来以后我就更加严格要求自己，加强训练，并先后刷新过全师的5公里越野、400米障碍、手榴弹投远3项运动会记录。在部队不但受到良好的教育，而且练就了过人的军事素质。这种财富是别的地方一辈子也得不到的。所以说，非常感谢我有这9年的从军经历。